有人第一次拿镰刀除草，第一次使用圆锹整地，其中诀窍不来不知道，而环保不能不做，救地球刻不容缓。我们就是与里长啊来共同商量说，怎么样让慈青的学子能够理解，爱山爱水爱护地球的重要性。环保三十，我们想说就号召H大群年轻人一起来结合社区做一点跟环保有关的事情。北区大专校院的慈青，在义德爸爸妈妈陪伴下，在三峡区的鸳山植树。趁这个机会，大家可以爬山，然后来强健体魄。对他有点期待，就是希望下次来看他又长得不一样。为大地做绿化，也给小树一份祝福，平安茁壮。大爱新闻真善美之工李爱珍、李达林、林延章台北报道。